题。今天很高兴来大树消防队，我们带着大树青田国小跟孤山国小的小朋友一起来体验消防队员的辛苦，还有学习了 CPR 跟火灾时逃生的注意事项，也很感谢大树消防队能够拨空来服务这些比较弱势的小朋友，让这些单亲或是隔代教养的小朋友们能够有一个梦想，不要放弃自己，不要因为课业的成绩否定自己，让他们知道他们以后也可以成为消防队的一员，为社会来服务。我们也谢谢谢谢黄光泽来帮我们筹划这一次的活动。谢谢。对啊，希望可以借由这次的活动，然后可以有效的帮助这些小朋友，让他们学习一下相关的技能啊，以及那有关救护或救灾的时候他们所需要知道的知识，然后希望可以帮助他们，然后希望这个社会可以多一点重视在这些单亲弱势的团队里面，就只有这样子而已。我们的目标就是这个，然后出发，然后希望未来可以有更多的交流啦，不只是只有这个而已，还有很多东西。因为我们今天就拿有关救灾跟救护的而已啊，其实还有一些，比如说像绳索啊、攀树啊、户外活动啊，都是很棒的活动啊，都可以让小朋友来参与。然后这一次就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谢谢。